这宣传单上有这么多的癌症治愈的消息，难怪一些患者会信以为真。可是啊，这宣传单上的患者明明没有好，却写着癌症已治愈，这背后又隐藏着怎样的骗局呢？咱们跟着记者一探究竟。在这张传单上，记者看到抗癌专家与患者可以面对面会诊，但是会诊不在医院，而是在一家酒店。随后记者如约来到了这家酒店，在酒店六层的一间房间内，大大的横幅写着这是一场权威肿瘤专家的报告会，现场坐满了人。张芝教授，国际绿色抗癌中心专家，肿瘤细胞基因研究专家。讲座一开始，这位名叫张军的所谓抗癌专家便不断向患者介绍医院治疗癌症方式的种种弊端。随后这名所谓的专家开始介绍他们的疗法和药物。唯一的这样一个受国家这个药本子批准的中西结合的治疗方案，而且是针对肿瘤治疗的，我们可以想象它一定有它的特殊的功效。购买18盒赠8盒，购买24盒赠12盒。一番推销过后，患者被领到旁边的贵宾厅内，宣传板上写着北京301医院肿瘤科主任的袁瑞康也在现场，和刚才那几位专家一起开始一对一服务患者。这个药你尽快用上，人家呢跟那个外用外局那个这个严重关系一样，尽快用上。在这些专家的指导下，不少患者购买了大包小包的药品。现场为患者一对一指导的这些专家真的是名医吗？记者拨通北京301医院电话进行核实。你好，三家总机，我跟您打听一下，那个咱们医院肿瘤科有没有一个叫袁瑞康的教授？没有的。肿瘤科那另外有没有一个叫张军的教授？没有单机啊。在北京301医院的官网上，记者看到这样一则声明，该院不在任何媒体发布关于任何产品的广告，凡以301医院名义或者打着301医院旗号发布的药品、保健品、医疗器械等产品的广告均为虚假。此外，记者又向中国抗癌协会进行了询问，中国抗癌协会声明，袁瑞康、杨丽、徐乐均非中国抗癌协会会员，三人的任何行为与我会无关。掌握相关情况后，记者向天津卫生、药监等部门进行反映，但当执法人员赶到时，药品已不见踪影，只剩下一些空箱子和一些被撕毁的票据。目前此案已立案调查，同时药监部门表示，购买到这些药品的患者可以向当地药监部门进行举报。